我是被那首歌声吵醒的。但这次不同，那声音大得惊人，充满了攻击性，就像某种庞大而恐怖的东西正在硬生生地撕开我们的世界，挤进我们的现实。我一摸床边，劳伦不见了。我穿上靴子，抓起猎枪，冲出门去。外面的景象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所有的羊，每一只都排列成圆圈，不，是3个同心圆，层层叠叠。而在圆圈的最中心，劳伦站在那儿，和那个领头的怪物站在一起。他的脸，天哪，他的脸是平的，空洞，麻木，像个断了线的木偶。我喊他的名字，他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我受够了，我举起枪，瞄准那个领头的杂种，那个把诅咒带进我家的恶魔。我扣下了扳机，子弹击中了他，我敢确定击中了他。我看到他向后缩了一下，但是没有血，没有哀嚎，连个伤口都没有，就好像我只是朝他扔了一颗石子儿。他根本就不属于这个世界，凡间的武器奈何不了他。然后劳伦躺下了，就在圆圈的中心。接着他们开始践踏他，所有的羊，领头的先开始，然后所有羊都围了上来。他们像众仙玩马一样疯狂地踩踏。劳伦的血溅到了半空中，洒在他们身上。他们还在唱歌，还在跳，每一只羊都争着去碰他，都要用他的血，他的内脏来受洗，来涂抹全身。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，我的大脑在尖叫，让我努力去阻止他们，让我逃跑。当我动弹不得，我就那样眼睁睁地看着我的妻子被活活踩死，而他们在唱着那首该死的赞美诗。那感觉仿佛持续了好几个世纪。等他们停下来时，他们排成了一个半圆，领头的站在中央，他抬起头，不是盯着我，而是盯着天空，然后再次开始了咏唱。那种声音让我的头都快裂开了，视线变得模糊。但我还是看到了，上帝，救救我！我看到了。起初，我以为那是云，一团从天而降的巨大的阴影。但云不会那样蠕动，不会那样呼吸。它太庞大了，大到看不见边界。那是一个无边无际的黑色形状，上面布满了成千上万只眼睛。不，那不是眼睛，是孔洞，是某种裂开的缝隙。它们全部垂直向下，死死地注视着大地，注视着我们。查理的声音消失了，办公室内那盏破旧的荧光灯最后闪烁了一下，彻底地熄灭了。黑暗中，我仿佛听到了窗外的操场上隐约传来了第一声扭曲的喝声。那个东西发出了声音，那不是语言，也不是音乐，那是存在于语言和思维之外的某种动静。它让我的骨头颤抖，牙根发酸，心跳漏拍。它不仅仅是一个生物，格兰特，它是一个位格，一个神。我能感觉到他的注视，那就像是重力一般，就像造物主本人的手掌死死压在我的身上。
压在劳伦身上，压在被鲜血浸透的泥土上。在那一刻，在那个恐怖而清晰的瞬间，我全明白了。我明白了古人为什么要筑起祭坛，要把祭品拖上山顶和神庙，为什么他们要献祭自己的孩子、牲口还有敌人。那不是因为爱，也不是因为虔诚，那是出于恐惧，是出于动物性的绝望的侥幸。他们认为只要喂饱了他，给了他想要的，他或许就会从头顶上绕过去，让他们再苟活一个季节，再苟活1年。我们管这些叫神话。那些饥饿的旧神，我们以为科学和进步已经把他们埋葬了，但他们从未离开格兰特，他们一直在这儿，一直在等待着。而动物从未忘记，在我们学会直立行走之前，他们就已经在膜拜这些东西了。那天晚上，我眼看着我的妻子成了他们的圣餐，我昏了过去。等我在晨曦中醒来时，所有羊都不见了，每一只都消失了，留下的只有劳伦的尸体。查理拨开了衬衫，在我的荧光灯下，他的胸口赫然印着一个符号，一个完美的圆圈，周围环绕着复杂的扭曲的符文。那些字符看起来古老又陌生，透着一股不属于这个世界的邪气。第2天早上发现的，它就在我的皮肉里生根了。起初我想过埋了劳伦，卖到农场，远走高飞，把这一切都忘了。但就在当晚，梦开始了。我梦见了他，那个领头的羊。每当我闭上眼睛，他就站在那片无边无际的荒原上。他不再是孤身一人的格兰特，他身后有成千上万只羊，他们漫山遍野，他们全都立正，全都在盯着我，全都在等待我。而那个黑色的阴影，那个他们膜拜的东西，就在他们身后。在梦里，我能清楚地看到它的形状。它比那晚看到的还要庞大，还要恐怖。每当梦境降临，我胸口的符号就会烧得像烙铁，像浓酸。那些声音，它们直接挤进我的脑子里。他们在教我知识，展示仪式，赞美诗，还有那种饥饿。我试过把它挖出来，格兰特，我试过拿刀捅向自己的胸口，但刀刃根本就刺不进去。他在保护自己，他想留在我的身体里。我最近回了一趟农场，某种东西把我拽了回去，结果我发现那儿已经有了一群新的羊，有了新的主人。但他们已经在那儿了，他们已经在围成圆圈，已经在学习那些歌声了。它在扩散，这不仅仅是一群羊的问题，它在移动，在感染，在传承。每晚我入梦都会看到更多的农场，更多的田野，更多的羊群正在立正，准备召唤他们的神降临。昨晚我梦见我也成了他们的一员。我站在圆圈里，低着头，我感觉到了，格兰特，我感到了那种膜拜的狂喜，那种彻底屈服的快乐。上帝呀，饶恕我！我竟然想留在那里，想永远跪在地上唱那首赞美诗。我正在失去自我，
他在从内部重构我，哪怕我清醒着，我也能听到那种嗡鸣声。我试过去祈祷，去了3间不同的教堂，可每当我跪下，我就能感到他在看着我，在嘲笑我。祈祷词在嘴里变成了灰烬，因为我知道有一个更古老的东西在听，而他根本不在乎什么救赎，什么仁慈。我不敢睡觉了，因为每当我闭上眼睛，我就会回到那片操场。劳伦就站在那儿，格兰特，他没死，他和他们站在一起，一起歌唱，而且他看起来过得很幸福。查理说完，退回到阴影里。我看着他，又看了看窗外。校园的草坪上，几只流浪猫正静静地蹲在树下。它们没有在捕猎，而是排成了一个完美的弧形，整齐划一地仰着头，望着那片阴云密布的天空。我的耳朵里开始响起一种细微的、若有若无的喝声。那种低频的嗡鸣声，现在夹杂了类似数以千计的昆虫振翅的细碎声响。查理猛地起身，撞在桌子上。格兰特，你告诉我，劳伦是在天堂吗？还是说他现在正跟他们在一起？他的灵魂是不是被关在那个东西的肚子里，永生永世地给他唱赞美诗？告诉我，格兰特，你告诉我！他疯狂地捶打桌面，咖啡杯飞了出去，摔碎了。我停不下来了，那种灼烧感，那些梦，还有那些该死的觉悟。他在教我他们的语言，他们的仪式。最可怕的是，这一切竟然开始变得有道理了。我理解他们了，格兰特。我理解他们为什么要膜拜，理解他们在建造什么了。每一个羊群都是一个教区，每一个农场都是一座神庙。他们在联手，要把那个庞大、饥饿而又耐心的东西从那边拽过来。不仅仅是羊，格兰特，你能理解吗？如果所有的动物，昆虫、鸟类，所有被我们当成没脑子的生物，他们全都在膜拜呢。如果我们身边其实挤满了看不见的教堂，成千上万个祭坛都在召唤那些我们根本不知道存在的怪物呢。查理死死抓住我的肩膀，他的呼吸就在我的耳边，滚烫且混乱。接下来的会不会就是我们？如果我胸口的这个符号标志着我是第一个呢？如果我的使命就是把这种疾病传染给其他人呢？我试图推开他，但他力气大得惊人，简直就像是某种野兽。不，我不干，我宁可死也不要当他们的先知，我宁可……他突然不动了，眼睛睁得滚圆，瞳孔散大到几乎吞噬了整个眼白，变得一片漆黑。啊，上帝呀，上帝呀，他就在这儿，他就在这间屋子里。查理，这儿什么都没有。你看不见吗？他就在那儿，那么多的眼睛，那么多的嘴，他一直在盯着我们，一直在听。查理踉跄着后退，用指甲抓挠着皮肤。他不让我走，他不让我死。我是他的见证人，我是他的先知。他要我去传播，要我去教别人怎么看，怎么听，怎么膜拜。他跪倒在地，发出一声非人的哀嚎，那声音不像是来自肺部，更像是灵魂被生生撕裂时发出的惨叫。帮我把他挖出来，
割开我的肉，把它掏出来，在它吞掉一切之前，在我也变成。查理的身体剧烈抽搐，骨骼发出变形的咔咔声。我疯了似的去抓电话，手颤抖的根本按不准号码。救护车！救护车！学校办公室有人突发重症。医护人员几分钟之内就赶到了，但那时查理已经快没意识了。当他们把他抬上担架经过我的身边时，我忍不住凑过去。我听见他在我耳边留下了最后一句话：太晚了，烙印正在扩散。你碰了我，你听了我的话，现在你也会做梦了。警察来录了口供，我没提羊，也没提什么仪式或者符号，谁会相信呢？直到那天下午，负责调查的莫里森警官给我打了电话。格兰特博士，关于查理·桑德斯，他1小时前在县医院去世了。什么？发生了什么？大面积脑动脉瘤，医生说就像他脑子里有什么东西突然炸开了，所有血管同时爆裂，他们这辈子也没见过这种病例。莫里森停顿一下，语气变得迟疑。还有一件事儿很邪门，处理遗体时他们发现了他身上有烧伤，全身都是，那是符号，博士，几十个符号，就像有人反反复复用烙铁烫过他。但奇怪的是，他皮肤表面没有任何外伤的痕迹，那些符号看起来像是从他身体内部往外烧出来的。法医想定性为死因不明，但作为当了20年警察的我，博士，我见过吸毒过量的，见过精神崩溃的，但他临死前的那个表情……他怎么了？他不再害怕了，博士，他看起来竟然是一脸解脱，就好像对他来说，死亡是逃离某种更恐怖事物的唯一的办法。几个月过去了，查理的故事像一根扎进肉里的刺，拔不出来，又时刻提醒着他的存在。我一直试图用职业逻辑去说服自己，那只是疯狂，是创伤后的幻觉。羊群没有宗教，他们不会举行仪式，更不可能召唤什么神明。但我忘不掉他胸口那个烧焦的符号，更忘不掉他临死前那双被吸干了灵魂的眼睛。我搬到了德克萨斯，换了新的工作，想在新的生活里把查理告诉我的那些噩梦活埋掉。直到昨天，我接到了一个奥斯汀郊外农场主的电话，他说他的羊群出现了一点行为问题。我问他是什么问题，在漫长的令人不安的沉默之后，他开口说：该死的，不是，你会觉得我疯了，但是我的羊，他们在晚上唱歌，还在跳舞。我的手机差点滑落。你说什么？博士，我没骗你，我发誓。他们围成圆圈，发出某种声音，就像是赞美诗一样。他们踩着某种特定的阵法移动，就像是在举行某种仪式。我闭上眼，深呼吸，试图平复心跳，但满脑子里都是查理的脸。我告诉他我明天就到。挂掉电话，我坐在黑暗里。我是一个科学家，我的前半生都在用生物学、进化论还有理智来解释动物的行为。神经递质、本能、刺激与反应，每一件事都应该有合理的解释，
每一件事都应该遵循可观察的定律。但如果我们一直以来都搞错了呢？如果信仰并不只是人类为了生存，为了在死亡面前寻求慰藉而发明出的进化优势呢？如果动物们一直都知道某些我们已经忘记的事物呢？某些被我们用理性、用逻辑、用狂妄自大的实证主义给掩埋掉的真相。如果这个世界上真的存在某些要求崇拜、要求祭品的力量呢？我再次打开了查理最后发给我的那封邮件。你认为动物也会有他们自己的神吗？我的手在发抖。如果羊群真的拥有神，那些能够回应祈祷、贪婪到足以在我们的现实世界中显现的神，那么这黑暗中还隐藏着什么？还有多少生灵正跪在我们看不见的祭坛前？当我们安稳地睡在床上，自诩为万物灵长的时候，世界的那些阴暗角落里正在进行着多少场亵渎的仪式？而最让我恐惧的问题是，这些神到底想从我们人类身上得到什么？今天早上我收拾好了设备，摄像机、录音机、取样工具。我欺骗自己说，我是去记录科学发现的，我是去证明查理见到的只是某种罕见的群体性行为偏差。但当我开车驶往奥斯汀的公路时，我感觉到了那种压抑感，那种查理描述过的就仿佛是重力一样的重量。就连空气似乎都知道一些我不知道的事情。某种庞大而恐怖的存在正在俯视着我，他在等我。我带着一种即将走向毁灭的清醒意识到，我此行不是去寻找答案的，我会找到查理找到过的一切，那些一直存在于理智边缘的东西，他们正在荒野里等待着下一个见证者的到来。好的，这就是恐神症的故事。你相信动物也有他们自己的神吗？又或者动物们为了生存也都进化出了献祭神灵的方法？关于动物排列成阵列的图片，我好像在网上见到过一些，当然不是鸟啊，就是猫啊、羊啊之类的。你可以在网上搜搜，不知道这是不是真的。如果你也见过类似的情景，不妨在留言区留言，咱们一起探讨一下。下面是本期感谢。感谢川诗远、小叶怪谈铺、黑泉123、INZAGHIZHH 为我充电了最高档位，谢谢各位。也都邀请你们加入视频委员会了，也就是咱们的专属微信群，可以查看一下私信获取进群的方法。其中小叶怪谈铺也是咱们同赛道的一位 UP 主，并且也是真人播讲的，故事都选得很有意思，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。我本人已经成为他的充电观众了，你点击我的主页就能看到，在我的头像旁已经有守夜者的灯牌了。在这个时代还能坚持真人播讲的 UP 主都应该支持一下。也要感谢所有为我充电了标准档位、基础档位以及自定义充电的同学们，感谢你们的认可和鼓励。可能这期我的声音听起来还是有点发虚啊，因为最近确实有点太忙了，避震的活动让我差不多3天没怎么睡觉，再加上其他事情，就让我的身体有点扛不住了。我尽量调整一下作息，尽快恢复吧，还望大家能够多多包涵。在隧道游戏那一集里，我不是问大家有没有见过这种隧道吗？5名萨尔纳加就留言说，我老家那有个山，山上是烈士陵园，
半山腰还有个老式的废弃防空洞。我小学的时候学校组织扫墓，下山的时候还进去看过。但我上高中的时候，那个防空洞就封了，因为有2个学生把同学绑了要钱，最后杀人灭口还分尸了，就在那个防空洞里。3个都是高中学生，绑人的那2个在外地认识了一个大哥，然后大哥喊他们去打架，就因为没钱，并且听说班上有个同学家里正准备给母亲过生日，有点现金，就把人给绑了。再后来就是撕票分尸。我的个天爷呀，这都什么孩子呀！我记得前不久也闹出了一个新闻，就是几个学生把另一个同学杀了，然后给埋在菜地里了。怎么这现在的孩子都这么暴力的吗？在相同的梦那一集里，我问大家有没有做过这种一直重复的梦。热乎乎的盗墓抓根宝留言说，我不仅做过相同的梦，我还做过像连续剧一样的梦，我梦到的是生物演化。我说，哇塞，好宏大的梦啊，这梦了得多久啊？他说，不清楚，好像几个梦之间得间隔几个月吧。梦里的时间我是分不清楚的，也许就做了几分钟的梦，但感觉梦里的时间跨度很广。当然了，不是整个星球的生物进化，印象中就是我家门口的一个小水池，下雨积了一些水，然后我就慢慢看着它出现了生物，生物还越变越复杂，场景还会变。一开始是门口的一个露天鱼缸，里面积攒着雨水，发绿的那种。第2次梦到鱼缸就已经在院子里了，而且我能看到里面有了些什么奇怪的生物。后来东西没了，我以为死光了呢，没想到过了一会儿又有新东西出现了。这也很有意思啊，这简直就是一个小小的地球模拟嘛。生物会灭绝，然后诞生出新的物种，而且还是自家门口的小水池，很亲近。也许当水池里的生物进化的时候，你自己也在慢慢长大呢。那也别忘了本期的互动话题，你相信动物也有自己的神吗？以及你有没有见过动物们的集体诡异行为？欢迎在留言区写下你的见闻，今后我也会在互动环节跟大家一起分享的。最后还有一件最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我决定提前给大家更新咱们的第1部长篇怪谈故事《精神病人》。这本来是咱们第1个充电解锁的目标，虽然现在充电挑战还没有到期，但我估摸着怎么着都能解锁了。而且我提前准备了之后，真的觉得这是一篇很好的故事，长篇带来的丰富性是通常的短篇难以比拟的，所以也就迫不及待地给大家放出来了。从下期节目开始，我就会逐渐更新了。感谢所有加入包月充电的同学们，是你们实打实的支持才提前解锁了这篇故事，也让我有勇气把这种反流量规则的长篇故事给做出来。那其他观众现在也是一个加入包月充电的好时机，未来的1个多月，我大概每周都会更新1到2期精神病人，都是充电节目。现在充电就可以马上加入追更，更可以助力解锁第2个更长的故事《流血的天空》，期待你的加入。感谢收听怪谈俱乐部，我是院长涂鸦，咱们下期见。